一条剧毒的眼镜蛇潜入了犀鸟的树窝之中，鸟妈妈用身躯死死护住窝口，一场实力差距悬殊的生死对峙即刻正式上演。但你根本想象不到，最后的结局会是这般反转。就在片刻之前，这条饥肠辘辘的眼镜蛇盯上了树洞中的鸟卵，它顺着凹凸的树干缓缓游走，几乎不发出半点动静。悄悄靠近巢穴，察觉危险的犀鸟母亲没有半分退缩，毅然用躯体牢牢堵死窝口，锋利强健的鸟喙不停重击蛇颅，任凭恶蛇一回回发起侵袭，它始终坚守原地，半步不曾退让。狭窄的窝口瞬间化作禽蛇对峙的沙场，眼镜蛇不停吐信窥探，寻找漏洞。鸟妈妈拼尽全身力气死守防线，哪怕羽翼被毒牙划伤重创，它依旧咬牙硬撑，绝不后退，用自己的血肉之躯筑起守护雏蛋的最后壁垒。就在犀鸟妈妈体力透支，马上就要支撑不住之际，外出觅食的犀鸟爸爸恰巧归来，盘踞洞口的毒蛇映入眼帘。犀鸟爸爸瞬间怒不可遏，他急速俯冲而下，用坚硬长喙狠狠猛啄蛇身，锋利的爪子死死扣住蛇头。紧接着，他叼起眼镜蛇，奋力拽离巢穴，径直丢向了远处的荒野。危机总算是暂时化解。在成功击退毒蛇之后，犀鸟夫妻丝毫不敢放松戒备。雄鸟衔来泥土、枯枝与草叶，细心修整并加固巢穴洞口，只留出一道狭小缝隙，既方便平日投喂幼崽，也能有效抵御天敌入侵。巢中的犀鸟妈妈强忍伤痛，拔下自身柔软绒羽铺垫巢底，为即将破壳的雏鸟备好一处温暖安身之地。鲜少有人知晓犀鸟这般独特的育雏习性，在往后漫长的120天里，犀鸟妈妈会把自己禁锢在树洞之中，寸步不离，专心守护孵化后代。犀鸟妈妈的日常作息全在洞内，一切生活物资全都依靠犀鸟爸爸外出觅食。也正因如此，犀鸟爸爸成了整个家庭的顶梁柱，每天奔波数十公里，搜寻野果与虫类，透过狭小的洞口日复一日投喂妻儿，从来不曾间断停歇。4个月过后，幼鸟顺利破壳出世，可危险并没有就此远去。一只四处游荡的巨蜥再度把目光盯上这座巢穴，它顺着树干快速攀爬，直逼洞口，硕大的脑袋不停向内拱挤，企图吞食尚且弱小稚嫩的雏鸟。犀鸟妈妈立刻将幼雏护在身下，拼尽全力猛啄巨蜥的鼻尖，可对方皮糙肉厚，这点攻势根本难以撼动分毫。就在这命悬一线的紧要关头，犀鸟爸爸恰巧及时赶回，他没有冲动近身硬拼，而是瞅准空当猛然发难，狠狠直击巨蜥致命要害。振翅借力发力，将它从洞口狠狠掀翻，重重摔进一旁的荒草丛中。等到雏鸟羽翼渐渐丰满，雌鸟便啄开封存数月的洞口，带着幼鸟一同直冲云霄。整整4月的相守相伴与舍命庇护，犀鸟夫妻用执着与勇敢诠释了最厚重的亲情。纵使身陷绝境，身为父母也愿倾尽所有，只为给孩子守住一方安稳家园。